黄子佼开直播自曝，还一时记粉爆出了众多艺人的黑幕，大家后来才发现，黄子佼还是司法院国民法官代言人。好，过去一个呢是吴念真，另外一个就是黄子佼了。哎，司法院国民法官代言人。 不好当哎，吴念真呢，他挺绿色彩相当明显。如果黄子佼跟绿营没有一定的关系，会连黄子佼生女儿蔡英文都会亲自的祝贺吗？那现在大家都在关心了，有没有政坛的黄子佼涉嫌性骚扰之案的蔡英文之前放话，如果诉诸司法，会牵扯到党内的很多人。我们要请教绿文了，难道在绿营内部呢，黑历史还会比演艺圈更精彩吗？这个。 政坛有没有黄子佼，我不晓得啦，因为毕竟要爆发了以后，大家看了之后才会晓得嘛。所谓的黄子佼，就是说你做错事了，可是呢，你做错事之后，你第一个你不承认，你不去面对，你不有勇气去道歉啊，然后去检讨自己，反而呢，像他昨天做的最坏的示范，就是说通通都是别人的错。那这个东西呢，他昨天的反应就真的让我想到这些年来。 民进党不就是每天都在做这件事吗？就说你做错事情了之后，你第一个反应是硬凹，然后呢，硬凹不成了以后，就开始甩锅，然后就开始怪别人，先怪民进党，先怪国民党，再怪马英九。如果再怪不成的话，就怪到老百姓、怪选民。反正他通通都可以怪别人，那就你就看到民进党过去这些年来，每一次遇到任何的风暴、做错的事情，他们都是这样硬凹。 甩锅、双重标准，所有的错都是别人的错，永远不是民进党的错。所以我都会很担心说，因为这样子长久下来，是不是真的是潜移默化、有样学样、上梁不正下梁乖，然后连名人都学会了这一套，遇到事情的时候就把民进党的这一套 SOP 搬出来。然后昨天事实上为什么他做了最坏的示范，不就是这样吗？所有的错都是别人的错，从小就是他妈妈的错，然后呢他。 看 A 片的错，还有呢，就是他这个所有的艺人，其他的艺人，大家通通都有错，但是他就是不谈他自己犯的错，他也不去面对，也没有跟这个被害人再一次的道歉，然后告诉他他未来他怎么去面对这些问题，他只在乎的就是说为什么这些人还继续这么红，这是重点吗？ 那所以，民进党在乎的不是一样吗？民进党在乎的就是说，那他为什么可以选上？他为什么会有选票？他为什么可以当总统？我不能当总统，他为什么可以当立委？我不能当立委？他们完全不在乎这件事情的是非黑白对错。所以，我觉得黄子佼在他身上，我真的看到了民进党这么多年来的缩影。然后呢，我们这整个社会忍受民进党这种渣男的作为。 或渣人的作为啦，男女都有啦，这种渣人的作为这么多年了，大家真的是受不了了。我觉得这是为什么要下架民进党，否则的话真的是整个台湾的道德底线也下修的太严重了吧。好，休息一下，我们马上回来。